这次在太空打怪，顺路回王之国一趟。是谁？糟了，被发现了，赶快溜！小子，想往哪儿逃？赶快把我们的力量还回来！这我们俩现在加起来打不过贝利亚，你让诺亚神的面子往哪儿搁？这好吧，给你们就是了。猴子识相，不要忘了其他人的。四哥，这是你的能量，还给你了。好的，不要忘记其他人。杰克哥，这是你的。我终于又能一打二了。青云，这是你的能量球，我给你刷满了经验值。你小子还蛮懂事的，我会在远古爸爸那里好好表扬你的。谢谢青云，我要去找初代了。初代老哥，你过来呀。拥有这五个，你就能上天入地，脚踩诺亚，手推奥王，单刷杰顿。有了这些，你就不会再害怕任何杰顿了。我怎样才可以拥有？叫一声塔哥，这些都给你。塔哥、塔爷、塔塔大帝，你最强，你最帅，你是光之国最亮的仔。我泽塔就喜欢你这样的聪明人，这些都给你了。谢谢塔哥，我初代终于能站起来了，感受恐惧吧，杰顿。